第十集，苏红山之前在村长跟前可是一副弱者姿态，一直都是苏家人嚣张跋扈，这会儿好巧不巧的让村长看到自己泼苏老婆子和邹氏一身的水，苏红山眼周一转，就大声的喊：我都说了很多次了，我们家没有粮食，那点粮食是我们一家几口整个冬天的口粮，不能给你们，你们是听不到还是咋的？下次再来要我们家粮食，那就是要杀我们一家人，就不是泼你们一身水这么简单了。苏老婆子和邹氏本来就是让苏红山拿孝敬出来的，一到门口还没来得及说，就被苏红山给一锅水泼了个正着，这会儿又被泼一身水，正要发火，听苏红山提起粮食，更是气得直接就顺着话大骂：苏大丫，我告诉你，你今天给也得给，不给也得给。苏石头是和我们老苏家断绝了关系，但你苏大丫可没有。你苏大丫是我老苏家嫁出去的姑娘，给自家爷爷奶奶孝敬那是理所应当。你们在这里吃香的喝辣的，一车一车的东西往家里拉，不孝敬爷爷奶奶，你们这是不孝。苏老婆子是真被气狠了，才不管他还没说来意，为什么苏大丫就知道他是来要粮食的。既然是撕破脸皮了，那今天不管是什么东西，他还就非得弄回去点不成了。他大骂着就往院子里冲，拿着拐杖就要往苏红山身上招呼：你个小贱货，和你娘一样都是贱货，看我老婆子今天不打死你，敢往我身上泼水。邹氏，去里面给我把他们今天买的粮食都搬出来，我还就不信了治不了你这个小贱货。邹氏得了令，连忙就往韩家院子里冲。苏红山是真没想到，自己就是想给自己泼苏老婆子和邹氏一身水找个理由而已，哪里想到人家还真就是这么打算的。看着冲进来朝自己挥舞着拐杖要打自己的苏老婆子，苏红山目光就寒了。之前不知道他们来干什么，还给他们留了一线余地，现在看来自己还是太仁慈了。眼看着苏老婆子的拐杖到了自己跟前，苏红山正要伸手接住，身前却多了一个高大的身影，挡住了那朝自己打来的拐杖。苏老婆子，邹氏，住手！我就没见过你们这么当长辈的人。瞧瞧他这都看到了什么，要不是他今天来了，都不知道老苏家这些人竟然猖狂到这份上。苏老婆子看到苏大壮出现在自己面前的时候就慌了，这会儿再听到村长的声音，只觉得眼皮儿都跳了起来，却还是梗着脖子。村长，我也没干什么，我亲孙女泼我一身水，我还不能教训教训她了。邹氏也自然是没能进到屋里去的，被苏石头带着韩小山和韩小丫拦在外面。邹氏也是正伸手要打呢，就听到村长的声音，吓得也没敢动手。一听邹氏这么说，韩小山竟是忽然跑过来：你胡说，明明是你来我家抢粮食，我娘不给你们，你们要打我娘，我娘才泼水的。苏红山有些诧异地看向忽然冒出来的韩小山，心头对他竖了个大拇指：嚯，这小子孺子可教啊。你个小兔崽子，这里哪有你。邹氏还要骂，可就察觉到韩大壮落在自己身上冷嗖嗖的目光，愣是吓得后面的话都吞了回去。以后但凡进我家的苏家人都打断腿。韩大壮人本来就冷，这话一出来更是冷得过分，苏老婆子和邹氏齐齐的就是腿一软，程荣也冷冷地看着他们。苏石头已经和苏家断绝关系了，
苏大丫也是嫁出去的女儿。你说你们老苏家这一天天到底闹腾什么？别忘了，你们家还有老四老五两个读书人呢，再这样闹腾下去，他们还要不要前程了？苏老婆子其他的都可以不在乎，但是苏家老四苏元仁和老五苏元成却是他的心头肉。平日里最怕耽误俩儿子的前程，这会儿听村长这么说，心里头也有些虚，却还是忍不住。他苏大丫是我苏家嫁出去的女儿，他自己过好日子，给他爷爷奶奶点孝敬怎么了？村长，这是我们老苏家的事儿。村长一看到苏老婆子这油盐不进的样子，心里头就冒火。他冷哼了一声，一甩袖子。哼，我看你们这不是要孝敬，是想逼着苏大丫也和你们断绝关系。他敢？我有什么不敢的？当时只想着弟弟苏石头在苏家不好过，让他和苏家断绝了关系，倒是忽略了自己。这下子要是断绝关系，老苏家人可能也不会同意了。村长一看这又要剑拔弩张，赶紧开口。好了好了，你们俩也都回去，没事别上人家韩家来。苏大丫既然嫁了人，人家就是韩家人，哪里有时不时的就给娘家东西的道理？你们作为娘家人，不说帮衬着了，也没动不动就上出嫁女跟前抢东西的道理。苏老婆子和邹氏还想要再说什么，可就见韩大壮上前了一步，冷冷地看着他们。二人愣是吓得一句话都不敢说，连句狠话都不敢撂下，灰溜溜地走了。村长又看向了苏红山，叹了口气，不由心想：哎，这俩姐弟真的是可怜呐，也幸好有韩大壮护着，不然有苏家这娘家，这日子真是没法过呀。大丫，以后苏家人还来找你们麻烦，你就上村里找人，或者直接上我家来找我。苏红山知道村长这是为他好，连忙应了，道了谢，就招呼着村长在院子里的小石凳上坐下，又忙活着去屋里给村长倒了碗水出来。就听韩大壮正拿了一个银钱袋子给村长。这是银钱，村长就帮忙费心留意一下。村长接了银钱袋子，数了数，里面整整十两银子，点头。村口那片荒地是村里最末等的土地，一直没人要，你要的那块土地正好挨着那块荒地，我就把那块荒地也划给你，你们收拾收拾。那地虽然出不了作物，但能建个房子也是行的，总比现在住在半山腰上来回都不方便的好。韩大壮是六年前来到向阳村的，当时村里人都不知道他的底细，见他一身的煞气，还带着个大肚子的媳妇儿，村里人没人敢接近他。他也没知会村里人，就带着媳妇儿在半山腰自己搭了个茅草屋住下了，一直以来都是村里的黑户。过了四个月，孩子出生的时候，韩大壮媳妇儿就难产死了。刚出生的孩子就没了娘，孩子没奶吃，韩大壮没法子，这才开始和村里人接触，到处找人喂奶。可也都是抱着孩子下山，遇上谁家有孩子正喂奶的，他愣头青似的就把孩子抱人家家里去，往人家门口一站，不给喂奶就不走。那么大块头一个，冷着脸凶神恶煞的，谁不怕呀？再加上孩子也是饿得哇哇大哭，村里人看着也心疼，就腾一口给孩子吃。也幸好当时村子里有几户媳妇儿刚生了孩子的，算是一家一口奶轮换着喂，俩孩子就这么活了下来。
这么坚持了一个来月，韩大壮上山弄了几只山羊回来，他这才不再去找村里人喂奶。不但不去了，隔了几天还给那些曾经给俩孩子喂奶的人家一家给送了一只刚下了羊崽子的山羊。但即便是这样，还是没人敢和韩大壮说话。就这么过了两年，韩大壮的俩孩子稍微大了一点儿的时候，山上忽然下来一只老虎，连伤了村里好几个人。韩大壮出手打死了老虎，村里人感激他，这才算是稍微有了点走动。而韩大壮的户籍也是在那次才在村子里落下的。至于土地，倒不是村里人不给，而是韩大壮自己不要。落户的时候，村长的意思是给他一亩地让他种着，可他不要，说他是个猎户，只会打猎不会种地，要了也是荒着。今天韩大壮去还板车的时候忽然说要买地，村长也是纳闷的。韩大壮要的那块地就在村口，大约三亩的样子，只能算是中等田地，边上挨着一块荒地。那块荒地不小，足足有五亩，因为挨着山，地里都是石头，村民先开垦的麻烦，也一直没人要，就这么荒废下来了。这会儿韩大壮买地，村长索性就做主把这块地搭给韩大壮。那荒地是不能种，但建房子肯定不错，还离你买的地近，旁边还有条溪流，房子建在那里，你们要洗个衣服什么的也离得近，最主要是离村子近，来回方便。银子我先收着呢，不过还得去衙门办一下地契，你什么时候有空咱一起去。村长和韩大壮说着地的事儿，至于建房子的事儿，他倒不认为韩大壮一时半会儿的就能建起来。可他家一直住在半山腰上，也的确是不方便。而且这一家好几口，还多了个苏石头，就这一间茅草屋看着也不够住啊。反正地给他了，什么时候建就是他自己的事儿了。韩大壮一直沉默地听着村长说完后，就说了句韩大壮不是个会聊天的，苏红山心里头惊诧韩大壮竟然还有钱，还一下子拿出十两买地，却也笑呵呵地端了水给村长，招呼着村长喝水，又连声道谢。村长，这真是太感谢您了，我们家也的确是需要个建房子的地，还是村长您考虑的周到。苏红山这话说的村长心里头受用，不过也没有多待，和苏红山闲聊了几句，也就先回去了。等村长一走，苏红山就一脸高兴。哼，以后咱们也是有地的人了。他是真不知道，韩大壮悄无声息，一声不吭地进去买了地。村长也是个好人，还直接连宅基地都送了。苏红山这会儿心里头是真高兴，看着韩大壮就忍不住地在他身上拍了下。你真看不出来你还是个有钱人。苏红山这么说只是感慨一句，之前他是真觉得这家里穷得叮当响，忽然知道韩大壮有钱，那心里是真高兴，最少可以不用愁吃喝了。跟我来。干嘛？却也跟着他进屋。到了屋里，韩大壮伸手在墙上抠下一块泥坯，从里面拿出一个包袱放在桌上。苏红山看得瞪大了眼睛，心里感叹，嚯，这韩大壮真会藏东西啊。可下一刻，他的嘴巴就惊得张大了。只见那包袱打开，里面全是碎银子，看上去足足有100多两。苏红山抬头看着他，满脸的疑问，不是穷得叮当响吗？哪里来的这么多的银子？韩大壮却没解释，只是把包袱推到了他跟前。
给你。苏红山看着包袱里的银子，哪儿来的？左标挣的。本专辑是免费慢更版，更多精彩内容抢先听，请搜同名专辑《农女致富》《山里汉》《宠妻无度》VIP 快更版，或简介蓝色传送门直达哦。第十一集，见苏红山还是疑惑的样子，想了下，又破天荒地解释了句：之前去打猎，走了两三天、三四天的，基本都是去走镖了。苏红山张了张嘴，想问他之前为什么不给，现在又为什么给了，最后却又都咽了回去。按照原主的记忆，韩大壮三天两头不在家，一走就是两三天，最长的一次是整整五天。原主嫁过来这半年，韩大壮不在家超过两天以上的次数没有30次也有20次了。走镖他在电视上看过的，那可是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干的是玩命的买卖，这样的事情应该说是挺挣钱的，可他这么多次挣了100两，还不如打猎呢。苏红山本来还觉得这些银子挺多的，可一想到是他去走镖卖命挣来的，心里就有些不是滋味。苏红山什么都没说，拿了10两银子出来，把剩下的又都包起来，原封不动地放了回去，示意韩大壮把洞堵上。以后不要去走镖了。韩大壮没有问为什么，只点了点头。我走的是短镖，没有危险，就是钱少。你打猎呢？打猎简单。对韩大壮来说，打猎是真简单，上山去只要碰着猎物就能打来，还不浪费时间。那就打猎。苏红山直截了当地说了一句，就出去继续刷锅去了。韩大壮出来的时候，苏红山已经刷完锅，又去洗猪下水了。韩大壮看看没啥帮得上忙的，干脆又直接上山去了。苏红山打算做一锅猪杂汤试试能不能去卖。猪杂就是猪下水，这玩意儿在这里没人要，成本低，但要是弄来做成猪杂汤的话，也是挺美味的。苏红山算了下，他今天在卖猪肉的大娘那里买回来的，加上他自家野猪的，还有两头猪的猪血，怎么着也能煮两大桶出来。一个大白馒头3文钱，他不卖贵，5文钱一碗，两大桶怎么着也卖差不多1两银子呢。穷苦人家一年到头都吃不了一次肉，苏红山以前在苏家的时候就从来没见过肉，苏家人也是除了过年的时候买肉吃，平时也都不吃的。猪下水没人要，是因为他们都不会弄，但弄好了怎么着也是一道荤菜，味道并不比猪肉差。在现代社会，那猪大肠、猪头肉类的可是比猪肉还要贵的。不过这玩意儿真不是一般的难清洗，当苏红山清洗好这些的时候，天都快要黑了，肚子也饿得咕咕叫，幸好三个孩子见他忙，都主动跑去做饭了。苏红山洗好这些放在外面晾着，到厨房的时候，三个孩子把窝窝头都蒸好了，是今天新买的白面粉混着杂面粉做的。苏红山又去拿了猪大肠过来切好，让苏石头烧锅，他炒了个大肠，又在院子里摘了几个青菜回来，素炒了个青菜，再烧个青菜汤，一荤一素一汤，再加上窝窝头，算是苏红山来到古代第一顿正儿八经的饭菜了。苏红山这头把饭菜刚做好，院子里就有了动静，韩小鸭跑出去一看，顿时就高兴地喊：嘿，娘，我爹又扛了一头野猪回来了。韩小鸭这一嗓子引得韩小山和苏石头都高兴地去看。
今天一头野猪卖了那么多银钱，他们可都看到了。在他们眼里，韩大壮扛着的不是野猪，是大把的银钱。苏红山跑到门口看，真是一头野猪，比昨天那头还大，估摸着得有250多斤。韩大壮点头，是比之前的重点。韩大壮去洗了手，苏红山招呼着几个孩子把饭菜端到屋里放下，自己去点了油灯。韩大壮吃饭不挑，拿了个窝窝吃着，也不怎么夹菜。苏红山给三个孩子夹菜，见韩大壮不吃菜，就给他夹了个炒大肠。你也尝尝这个。正吃着馒头的韩大壮怔了下，抬头看了眼苏红山，又见苏红山又去夹菜给韩小山和韩小燕，叮嘱着他们多吃点。韩大壮眸光沉了沉，沉默着吃了苏红山夹的菜，陌生的口感，但味道还不错，嚼着还有些惊到，不禁询问，这是什么？苏红山还没说话，韩小燕就一口咽下了嘴里的饭菜。娘说这是大肠，很便宜但很好吃。我也觉得很好吃，哥哥也说好吃，还有石头舅舅也觉得好吃。爹，你觉得呢？自从感觉到娘对他的态度变了之后，韩小燕儿活泼了很多，这会儿一边吃着一边眨巴着眼看着韩大壮。家里已经很久没有这么轻松的氛围了，韩大壮不禁有些错愕。两个孩子本来就有些怕他，后来娶的苏大丫更是怕他，见了他都是畏手畏脚的，连句话都不敢说。一家人都怕他，所以他没事就不在家里待，不是去山上打猎，就是去走镖。韩大壮目光在苏红山身上停留了一会儿，他直觉一向很准，这女人和以前不一样了。自从她变得不一样后，家里的人都变得不一样了。俩孩子明显活泼了很多，尤其是小燕儿，她也好久没有这样笑过了。韩大壮不说话沉着脸的样子让人害怕，韩小燕儿也不敢再看着他了，又赶紧低下头去吃饭。嗯，不错。韩大壮忽然点头，韩小燕又猛地抬头，眼睛晶亮地看着他，似是没想到他会回答一般，高兴地连连点头。嗯，是吧，很好吃吧，爹你多吃点。韩小燕学着苏红山的样子给韩大壮夹菜，韩大壮默默地吃了，目光却时不时地就落在苏红山的身上，若有所思。苏红山一边吃着饭一边说，明天我打算做一锅猪杂汤去镇上卖，咱们吃完晚饭早点睡，明天早点起来忙活。一家人吃饭，苏红山也不是食不言寝不语的性子，时不时地给几个孩子夹菜，一顿饭吃得格外的温馨。吃完饭，苏石头起身主动去洗碗，韩大壮却起身说了句，我去。他这话一出，屋子里的几个人都惊讶了。你们都忙了一天了，歇一会儿吧。苏红山还好，在现代男人下厨洗碗都是正常的事情。他惊讶的是，韩大壮这么一个冷冰冰的男人，竟然还会主动去洗碗。还有，最后那句话是在心疼他们。君子远庖厨这种话可不是说说的，在古代还真就没几个男人愿意下厨的，洗碗刷锅那就更别想了。苏石头和韩小山韩小燕吃惊地看着韩大壮拿了碗筷进了厨房，半天都没回过神来。韩小山更是不可置信地揉了揉眼睛，又去看了看苏红山，只觉得这两天过的日子都好像变得不真实。一向对他们不是打就是骂的继母开始关心他们，
给他们买糖人儿，做好吃的，对他们嘘寒问暖，还扯了布打算给他们做新衣裳。而他们一向冷冰冰的爹竟然也说要去洗碗，这个家好像一下子变得温馨起来。韩小山不知道为什么会变成这样，但他觉得这样真的很好，特别好。韩大壮主动去洗碗，苏红山也没说什么，叮嘱他洗完碗记得烧一锅水，等下给几个孩子洗澡。而他自己则是拿出白天买的布，放在床上比划着，看能不能先给几个孩子做身衣服出来。可他发现自己啊，还是高看自己了。虽说原主会做衣服，他继承了原主的技艺，也知道怎么做，可当他拿了剪刀针线打算做的时候，就发现压根儿就不是那么回事儿。不是知道怎么做就会做的，这玩意儿得看天赋，而他就没有做衣服的天赋，拿起剪刀就手抖，根本剪不出来样子。比划了半天，实在没法子的他只好先把布给收起来，打算得空去村子里找村长媳妇儿，看能不能帮着他做一下。天黑就睡，早上自然是起得早，又是天没亮就起床。苏红山也依然是起得最晚的那一个，一早起来就忙活，昨天就清理好的猪杂苏红山今早就给煮了。油热辣椒入锅，猪杂往锅里一倒，撕拉一声，翻炒几下就有香气飘散出来。辛辣的香味儿，再加上荤菜特有的香气，在茅草屋上空回荡。幸好一家人离村子远，又住在半山腰上，不然就这香气都能把还在睡梦中的村民们给馋醒了。苏石头和韩小山、韩小鸭三个小的闻着空气中的香味儿，均是狠狠地咽了口口水，眼睛直勾勾地盯着锅里。苏红山看着直乐，小馋猫，等下熟了先给你们尝尝。猪杂炒好加水，剩下的就是煮。苏石头烧水，苏红山继续蒸馒头，出锅之后先给三个孩子弄点吃。苏红山就拿出昨天买的大木桶，让韩大壮把前后锅的猪杂汤全倒进木桶里，足足几十斤，又去拿了棉被在外面裹了一层保温。弄好之后天才刚蒙蒙亮，这一次因为要拉着野猪，还有一大桶的猪杂汤，一滴拢差不多七八十个大馒头，板车上拉不下这么多人，不得已只能让三个孩子待在家里。但苏红山怕苏家人又上门伤了几个孩子，一琢磨，直接把家里昨天带回来的野猪肉割了一溜提着，带上三个孩子去了村长家。韩大壮则推着板车跟在后面。到了村长家的时候，村长媳妇儿刚起来，瞅见苏红山一大早的带孩子上门，有些纳闷儿。大丫啊，你们这是？啊，我和当家的要去镇上一趟，能不能麻烦婶子帮着看半天孩子？苏红山说着就把手里的猪肉递了过去。我自己个儿琢磨着煮了一锅汤，想去镇上看能不能卖，孩子在家里我不放心，怕苏家人上门，就想麻烦婶子帮忙看着。嗨，我还以为什么大事儿呢，就这点事儿啊。嗨，没事儿，让仨孩子在我们家待着就行啊，保证不让苏家人欺负了去。不过呀，这猪肉你就拿回去吧，你家也不宽裕，有好东西留着自己吃，哪有往外送的道理呀？村长媳妇推辞着，说什么也不收下。这年头，谁家有点好的不偷偷摸摸的在家里吃？就没见过苏大丫这样实在的。哎，婶子，你就留着吧，三个都半大的孩子呢，中午还得在婶子这儿吃顿饭呢。这点猪肉真不算什么，就当是给婶子添道菜了。村长也听到了外面的动静出来了，
看这情况，也知道韩大壮的性子，索性直接就让收下了，又对韩大壮说：回来早的话，咱再去把地契办了，这事儿早办了早安心。三个孩子留在了村长家，就剩下苏红山和韩大壮两个上路。车上还有点空位，韩大壮直接让苏红山坐车上。苏红山昨天已经见识过韩大壮的力气，也没推辞，直接坐在了板车上。韩大壮家住村子最后面，要去镇上，横穿整个村子。今天走得稍微晚了一些，村里不少人都起床了，看到苏红山坐车上，还有人出来关心一两句。大爷，你这是怎么了？伤着了？心里却是琢磨着是不是让苏家的或者韩大壮给打了。苏红山不知道这些，他有些不大好意思。没有，当家的嫌我走得慢，非要我坐车上。哎呀，那你是享福了。话是这么说，但那人明显不信，还快走了两步过来检查，见苏红山真没事儿，这才信了，心里却满是狐疑。韩大壮那样的还知道疼媳妇儿，让媳妇儿坐板车上他拉着，怎么这么不真实呢？韩大壮走得快，没多久就出了村子。第十二集，苏红山坐在板车上，也觉得韩大壮不错，力气大，会打猎，还知道疼人。韩大壮的速度是真快，他们今天出发的晚了，本来以为到的时候估计得半上午了，等到镇上的时候却是和之前差不多的时间。两个人先去找了之前卖猪肉的夫妇二人，把猪肉卸下。卖猪肉的夫妇二人见他们这么快就送了野猪过来，当即就高兴了，连忙就去称重，打算和昨天苏红山他们一样，也来个现宰现卖。称重的时候，正好就有人是昨天买野猪肉来晚了没买到的。这会儿看到苏红山两人弄了一头大野猪来，还以为他们还和昨天一样。我订一条后腿。苏红山摇头，指着卖猪肉的夫妇二人笑道：大娘，我今天不卖野猪，今天呀是他们卖，以后啊我们也都不卖了，大娘要野猪肉的话来这里找他们。对对对，我们家和他们合作，以后要野猪肉来我家就能买到。卖猪肉的夫妇二人看着野猪刚来就有生意，连忙就乐呵呵地应了。现场称了重，给苏红山结了银子。这头野猪比苏红山估计的还要重一些，整整270多斤。苏红山接了银子，笑了笑：给我5两就行了，零头就算了。还要麻烦大娘把卖不出去的猪头和猪下水都留给我。卖猪肉的大娘看苏红山爽快，也不推辞，直接就应了下来。苏红山看着这会儿市场的人还挺多的，还顺道想等下从大娘这里拉走猪头和猪下水等，干脆就在不远处支摊位开始卖猪杂汤。板车支好，猪杂汤放在板车上，边上还放了干净的碗筷。打开用棉被密封了的木桶，热气冒了出来，辛辣香味夹杂着荤菜的味儿，就这么散了开来。一大清早能出现在这条街上的，要么是做买卖的小摊贩，要么就是大户人家出来采买的下人，还有就是附近小门小户出来买菜的富人。大清早的就出来，自是没吃过饭的。苏红山这一锅汤香味一飘出来，之前还没觉得饿的他们只觉得肚子都咕咕叫了起来，肚子里的馋虫都被勾了起来。天有些冷，为了防止汤冷了不好卖，苏红山只舀了一碗出来，就立马把桶盖上了。
把舀出来的那碗放在木桶盖子上。苏红山清了清嗓子，就又开始吆喝。韩式辣汤，天冷暖胃，一碗下去浑身热乎，干活有劲儿，吃麻麻香，再配上我们家的韩式大馒头，保准你一天干活都有劲儿。韩式辣汤，韩式大馒头，走过路过不要错过了，味好料足，价格不贵。苏红山这头扯着嗓子的吆喝，韩大壮看着眉头蹙了蹙，目光就落在了那汤和馒头上。早上汤做好他也尝了，味道是很好，可这就是猪杂做的汤，怎么就成了韩式辣汤了？还有韩式大馒头，总感觉怪怪的。浓郁的香味飘着，再加上苏红山大声地吆喝着，有人忍不住肚子里的馋虫过来询问，你这什么汤啊？哎，韩式辣汤，5文钱一碗，大娘要尝尝吗？见大娘犹豫，苏红山立马就招呼，先尝后买，尝了不买也没关系。那尝尝。哎，好嘞。苏红山热情地应了一声，就拿了个碗，把之前盛出来的一份分成了5份，其中一份递给了大娘，剩下的4份也分给了其他人。你们尝尝，料足，就我们家这大碗才5文钱一碗，馒头3文钱一个，比外面卖的都大。几人接了筷子，先是捞了捞里面，有些不认识的就皱眉了，却也尝了下。这一尝，有人眼睛就亮了。哟，这什么呀，味儿还挺好，给我来一碗，馒头也来一个。说话的是个大娘，她这会儿早饭没吃，出来买菜，本来肚子就饿，这会儿被勾出馋虫，只觉得自己这一顿能吃下5个馒头。苏红山乐呵呵地应了，盛了一碗递给了她，又拿了馒头。没有桌椅，大娘也不在意，就这么就着馒头在边上吃了起来。其他友人也和大娘一样，要了一碗，拿个馒头就吃了起来。有人有些迟疑，你这也没个坐的地方，总不能蹲在这儿吃吧？哎，我这也是第一次出来摆摊，没考虑周到，大家要是不习惯的话，可以拿自家的碗打包回去在家里吃。那大娘看着也是有钱人家出来买菜的下人，听这么说就摆手走了。算了算了。不过其他人一听可以拿自家的碗打包回去吃，倒是有住得近的真的回去拿碗过来。这汤味道好，盛一碗回去再加点菜熬一熬，算是能给家人添到荤菜，主要是才5文钱，怎么看都划算。买的多是住在附近的人家以及那些小摊小贩，小摊小贩们一早出摊也顶多是带2个干窝窝饿了吃，没人说是奢侈的去买的吃的。普通一碗面都要7-8文钱，还不带点肉心儿，他们可舍不得。不过苏红山这汤就不一样了，味道浓，里面还有荤菜，价格也才5文钱，泡上他们自己带的窝窝，滋味别提多棒。更重要的是，旁边一直有人吃，香味一个劲儿地往鼻子跟前飘，想忍都忍不住。不过能买来吃了，也都觉得划算的。买的人多，碗不够用，苏红山让韩大壮去卖猪肉的朱大娘家里挑了2桶水过来，客人吃完的碗筷直接洗了，就继续做生意。等到朱大娘那边猪肉卖完，过来给苏红山送猪杂和猪头的时候，桶里还剩下一小半，馒头倒是都卖光了。哎呦，你这生意挺好呀。朱大娘笑呵呵地把东西放在板车上。哪里，大娘那才是生意兴隆，我这小打小闹的哪里能和大娘的比呢？
苏红山说着就给大娘盛了一碗。大娘也尝尝我家这汤。还不是托了你的福，我这二两多银子是白赚的。朱大娘说着接了苏红山递过来的碗。我也不和你客气，这汤我端回去，等下给你把碗送来。我刚才听好几个人说，要买了你这汤回去加点菜，就是一道荤菜。你这才卖5文钱，是不是太便宜了呀？没事儿，能给他们添到荤菜也是好的。我这汤啊，就是猪杂做的，没费什么成本。还是你手巧，我卖猪肉都10几年了，也没琢磨出个猪杂的做法来。大娘，您那是忙着做生意，没空琢磨这些。就你嘴甜。行，我不和你说了，等下给你送碗来。大娘还碗的功夫，苏红山又卖出去了2碗，却是再卖不动了。苏红山干脆让韩大壮推了车子去了苦力市场那边试试。第一次做生意，他也不知道到底是哪里好卖，就只能这么一点点尝试着来。猪杂汤的摊位在苦力市场再次支了起来，苏红山如法炮制，再次吆喝：韩式辣汤，天冷胃暖，一碗下去浑身都热乎，干活有劲儿，吃麻麻香。苏红山一边吆喝着，一边盛了汤出来。耽搁了一上午，这会儿都差不多是中午了，有的下了工的都守在这里啃着从自家带来的干馒头，有的则是去旁边的馒头铺子里买个馒头啃着。韩式辣汤5文钱一碗，数量不多了，先到先得。苏红山的汤味道足，再加上放在木桶里用棉被保温还热乎着，这一舀出来，香味就随着热气飘了出去。穷苦人家一年到头都不能开一次荤，闻到味儿，馋虫就往外冒。有人不想花钱，生生忍着；有人却是忍不住，大声地问：姑娘，一碗多少钱呢？哎，5文钱。哎，大叔您尝尝，料足，里面还有荤菜呢，绝对划算。一听里面真有荤菜，就有人坐不住了。5文钱的汤还带荤菜，那绝对划算呀。虽然不知道里面放着的是什么肉，可那味儿绝对是荤菜的味儿。有手头宽裕一些的立马就掏钱买了。有一就有二，而且那香味儿也实在是勾得人直流口水。苏红山剩下的半桶汤也很快就卖得差不多了。后面还想要的，苏红山只好说：实在不好意思了诸位，今天就做了这些，已经卖完了。大叔们大哥们要是喜欢我这汤的话，我明天还来。一桶汤卖完，苏红山收摊儿。旁边卖馒头的一听苏红山明天还要来，笑呵呵地上前：姑娘，你明天还来的话，干脆就在我这摊位上摆摊吧，我家就在这里，用水洗碗什么的都方便。我看你这卖的是汤，最怕冷，还可以再支个炉子，这样汤就能一直热乎着呢。是啊是啊，姑娘，你就在这里卖汤吧。另外一个卖烧饼的也开口：苏红山在这里卖汤，连带着他们的生意也都好了，就这会儿功夫比之前都卖出去了不少。苏红山卖的辣汤除了里面有荤还下饭，平时吃3个馒头的，有了辣汤能吃5个馒头。他们的生意好了，自然都希望苏红山明天也来的。他们盛情邀请，苏红山自是不会拒绝，而且能在这里支个炉子也的确是比较好，汤一直煮着，味儿也更浓。不过苏红山还是和馒头摊主协商，付了摊位费也定下来，明天就来这里卖了。敲定了事情，又支了炉子，苏红山再次感谢了附近热情的摊主，就和韩大壮一起回去了。回去的时候，
苏红山又跑了其他地方几个卖猪肉的，把他们家不要的猪下水和猪头都给买了来。韩大壮推着板车，苏红山坐在板车上数着今天挣的银钱。700文多一点，算起来真是很不错的收入了。他今天在镇上卖东西，没事和人闲聊，也打听清楚了这里的工价。就码头上扛麻袋的苦力，一天下来也就能挣个20-30文，力气大动作麻利的最多也就能挣个40-50文，那也不是天天都有的好事儿。他一天就挣了700文，着实是很不错了。苏红山打算明天多做一点来卖，不过既然在人家卖馒头烧饼的边上摆摊了，他自然也不能再卖馒头了。他卖猪杂汤和他们是互惠互利的生意，可要是再加上卖馒头，那就是抢生意了。估计馒头摊位的老板也不会匀摊位给他了。做生意要懂得知足，苏红山就很知足。挣了钱，苏红山路过糕点铺子的时候买了2斤糕点，打算回去给孩子们吃，也送去给村长家一些，感谢他们帮着照顾孩子。路不好，坐在板车上很是颠簸。苏红山早上又起得太早，之前一直在忙活着没啥感觉，这会儿被这样摇摇晃晃的颠簸着，倒是有些昏昏欲睡。他干脆就这么躺在了板车上，睡之前还想着是不是得买辆牛车，以后要做生意，这样来回去镇上一直借村长家的板车也不好。他有些迷糊地说着。韩大壮，咱们买辆牛车吧。韩大壮点点头，只是苏红山没有看到，他是真的累了，这一躺下就这么睡着了。韩大壮看着他这样都能睡着，也不禁眼皮儿抽了抽，推着车子的手也更稳了，尽可能的让车子不再颠簸。忽的一阵凉风吹过，韩大壮皱眉站定，看了眼苏红山有些单薄的衣衫，又快速地脱下了自己身上的外套，盖在了苏红山的身上。到村口的时候，苏红山迷迷糊糊地醒来，就见自己身上盖着韩大壮的外衣。第13集。苏红山狐疑地扭头，就看到韩大壮身上只有一件灰麻布做的亵衣和一件马褂，不由心中一暖。赶紧穿上吧，这样衣衫不整的进村，村里人还不定以为我们发生什么事了呢。什么？韩大壮接过衣衫穿上，眉头挑了挑。总之你赶紧把衣服穿好。坐了一路板车，苏红山这会儿只觉得颠簸的身子就跟散了架似的，也不愿意再坐在板车上了，索性就下来走走，活动活动身子。好巧不巧的，到了村口，遇上了正好就是早上看着苏红山坐着板车去镇上的妇人。哟，大丫呀，怎么走着回来了？没坐板车？坐板车颠簸，没走着舒坦。他这头笑呵呵地走了，却没看到他刚一离开，那妇人就朝着地上吐了口唾沫。我呸，还坐板车颠簸，哼，谁知道是不是人韩大壮不让你坐，装什么装，装得很恩爱似的，谁不知道你是韩大壮买来的。切！妇人骂骂咧咧地离开，碰上同村的人就八卦起了苏红山装像的事儿。回家路过村长家，接了3个孩子，送上了点心。村长和村长媳妇儿又一阵推辞，苏红山执意留下点心。婶子，我们明天还要去镇上，还要麻烦你们帮忙看着孩子呢。婶子就不要推辞了，不然
我也不好意思再把孩子让婶子看着呀。看你这丫头，你就是客气。那这点心我就收下了啊，明儿孩子还留我们家，不过明天可千万别再送东西了啊。和村长媳妇儿客气了几句，苏红山就带着三个孩子回家，而韩大壮则是跟着村长去办地契了。回到家又是一通忙活，他得把明天要用的猪下水清洗好，还想把猪头卤了明天一起拿镇上去卖，同时还在想着盖房子的事情。韩大壮那里有100两，可以先用来盖房子，只是他得忙着卖他的韩式辣汤，这是个挣钱的门路，他暂时还不想扔了。不过盖房子也得抓点紧，不然冬天还要在这茅草屋里住着，他真怕下一场雪把自己给埋里面了。苏红山一边忙活着，一边想着这事情，还抽空问问三个孩子他们今天在村长家的情况，苏家人有没有找他们麻烦。苏石头和韩小山韩小鸭都一一回答了。姐姐，明天让我和你们一起去镇上吧，也能帮着洗碗干什么的。在村长家里很好，可在苏石头看来，韩小山和韩小鸭都不小了，让他看着完全没必要。而且姐姐和姐夫那么忙，他可以跟着去，还可以帮帮忙什么的，总好过在家里吃闲饭，还要姐姐送礼让村长家照看他们。苏红山一边忙活着一边回话。你不在了谁看着小山小鸭？万一他们让苏家的人欺负了怎么办？姐姐，在村长家苏家的人不敢乱来，你就让我去帮你忙吧，我都9岁了，不是孩子了。苏红山想说，9岁就是小孩子啊，上小学的年纪能干什么？可他也知道在这里9岁还真就不算是孩子了，再过几年就可以娶妻生子了。那行吧，明天就一起去。只是小山和小鸭。苏红山的目光落在了韩小山和韩小鸭身上，有些放心不下。苏家人可恶不讲理，他是真怕自己和韩大壮不在，苏家人拿两个孩子出气。娘亲，我和哥哥会乖乖地待在村长家的。苏红山同意了苏石头去镇上帮忙的事儿，苏石头一阵高兴，连带着韩小山和韩小鸭脸上也露出了笑意。看着几个孩子高兴的样子，苏红山也不禁笑了。姐，你忙了一天，去歇歇吧。苏石头接了苏红山手里的活计，有板有眼地忙活起来。韩小山和韩小鸭也过来帮忙，苏红山这次也没有阻止，只叮嘱：哎，慢点洗，洗干净点啊，别把水弄身上了，不然会得风寒的。知道了娘。姐姐，你看我洗得干净不？苏石头拿着洗得干干净净的猪肠给苏红山看，苏红山仔细检查了。干净，就照这个来。一家四口热热闹闹地干着活，说说笑笑的，小院里从来没这么热闹过，就连小小年纪就有些沉默寡言的韩小山脸上也都多了笑意，难得地开口叫了苏红山娘。苏红山听着心里头暖洋洋的。好好干活，等下娘亲给你们做好吃的。干完了活，苏石头帮着烧锅，苏红山卤了猪头，炒了猪头肉，凉拌了猪耳朵，又在外面扒了一颗萝卜和猪骨头炖了一锅骨头汤，一直到天都彻底黑了下来，韩大壮才回来。一家人吃了饭，韩大壮就拿出一张地契递给了苏红山。给你。苏红山看了眼，是3亩地的地契，但地契上却写的是苏大鸭的名字。
你。苏红山有些意外地看着韩大壮，怎么也没想到韩大壮会写他的名字。韩大壮像是看出了苏红山的疑惑，解释了句：我不会管这些，你比我合适。苏红山依然诧异地看着韩大壮，韩大壮却已经麻利地洗漱上床躺着了。早点睡吧，明早还要早起。苏红山深深地看了他一眼，捏着手里的地契，想到韩大壮要交给他的100两银子，心里头忽然就有些暖洋洋的。韩大壮就是个乡野汉子，手里有的也就那么多，可却愿意全部交给他来保管，这份心意和信任让苏红山心中动容。苏红山有些累，却怎么都睡不着，脑子里乱七八糟的，有上辈子的事情，有这两天发生的事情。可也到底是白天累了，没一会儿也就迷迷糊糊地睡着了。睡着之前，苏红山还想着是不是忘记和韩大壮说什么事儿了。韩氏辣汤的生意很好，因为支了炉子不怕冷掉，苏红山比昨天多做了一桶。半下午的时候，两桶辣汤连同昨晚卤的猪头肉也都卖完了。很多都是昨天的买过辣汤的，今天不只是自己买来吃了，还买了一碗带回家，说是买回去加点菜就是一道荤菜，能让一家老小都开开荤。5文钱就能让一家人开开荤，即便是穷人也愿意掏这5文钱呢。苏红山这头正打算收摊，就在这时一声惊呼在街上响起：吴爷来了。这一声落下，这条街上所有摆摊的人都动作麻利地收拾摊位，然后就都整整齐齐地站着，脸色煞白，腿肚子打颤。苏红山抬眸望去，不禁皱眉，只见不远处7、8个吊儿郎当的痞子走了过来，为首的一个手里拿着一根漆黑的木棍，一下下地敲打着手心，一路吊儿郎当地走过。所过之处，所有小摊贩都恭恭敬敬地递上一个银钱袋子，道一声：吴爷好。看着这些人，苏红山眉头微挑，问边上的馒头铺老板说：这些人什么来头？哎，你可小声点啊，这可是吴爷，这条街上一霸，每半个月回来收一次保护费。他说着就又暗自小声地嘀咕：哎，前两天不刚来过吗？怎么今天又来了？馒头铺老板不敢迟疑，已经迅速备好了银钱袋子。等到那一行人从他身边过的时候，笑得一脸谄媚地把银钱袋子递了过去。嘿，吴爷好。苏红山皱眉看着已经到了跟前的人，哪里还有不明白的，地痞流氓专门收保护费的。看来呀，真是不管到哪个时代都有这种人渣的存在。吴爷漆黑木棍敲打着手心，已经到了苏红山的摊位跟前，一双眸子在苏红山身上流连，目光着重在他胸口停留了一会儿，眸子里尽是邪意。你们就是新来的，听说生意不错，1两个银子拿来。苏红山冷冷地看了他一眼，扭头看向韩大壮，心里估摸着让韩大壮对付这些人的可能性。苏红山深深知道，对付这种地痞流氓可不是他拿了银子就能了事的，要么一次打服，要么以后挣的银子都进了他们口袋，为他人做嫁衣。他苏红山做不了为他人做嫁衣的事儿。看什么看，没听到吴爷的话吗？1两银子拿来。吴爷身后一人上前，手里的棍子敲打着苏红山跟前的木桶，气势汹汹地怒吼。苏红山眉头皱得更紧，1两银子
他今天一天所有的收入啊。然而还没等苏红山说话，哎，五爷，凑近一看，这小娘子还挺好看的，细皮嫩肉的。五爷，你看要不……炙热露骨的目光在苏红商身上打量着，意思再明显不过。吴爷也上下打量着苏红山，目露邪光，品头论足。哟，哎，还真是不错，细皮嫩肉，嘿，这身材也好。说着就大手一挥，得了，银子也就不要了，给我把这小娘子弄回去。你们敢？苏石头握紧了拳头，站在了苏红山的面前。小小年纪的他身体都在止不住地颤抖着，看不出是气的还是吓的，但却一步步让这些人靠近自家姐姐。哟，小崽子胆子不小啊，敢和吴爷作对，胆儿肥了。一个痞子上前，一把就滴溜起了苏石头，朝他的脸上就是一巴掌。苏红山怎么可能让他打到苏石头，直接抄起木铲就要朝那人的后脑勺砸去。可有人比他更快一步，在他铲子还没到那人跟前之际，刚才还拎着苏石头的人已经倒飞了出去，砰的一声重重地砸在了5米之外。与此同时，韩大壮冰冷至极的声音也似一记闷雷一般在原地炸响。找死！韩大壮的动作快很准，没有人看清楚他是怎么出手的。等所有人反应过来的时候，那个刚刚还拎着苏石头嚣张不可一世的人已经躺在地上晕死过去了。跟着吴爷的七八个人齐齐咽了口口水，全都下意识地后退。吴爷也不禁后退了几步，脸色煞白地指着韩大壮，想要继续撂下狠话，可出口的话音却在颤抖着。小子，你死定了！你知道我是谁吗？滚！韩大壮根本不给他说话的机会，直接就是一脚踹了过去，又是一声巨响。刚才还嚣张不可一世的吴爷落在了比刚才那痞子还要远的地方。一场风波来得快，去得也快。吴爷晕倒，被人抬走了。七八个痞子离开前撂下狠话：你们给我挡着，我们吴爷可是吴员外的亲侄子，你们敢打吴爷，你们死定了。后面的人保护费都没交，全都高兴地收起了银钱，觉得这是躲过了一劫。又好心一点的就上前相劝：姑娘啊，你们明天啊就不要来了，那吴爷不是一般人能惹得起的。哎呀，是啊，那吴爷可是城东吴员外的亲侄子，这条街上一霸，以前也有人在这街上摆摊儿，不服吴爷收保护费。哎，结果惨呐！那人说着就一阵摇头，另外一个人接话：是啊，姑娘，听我们一句劝，明儿别来了，最好没什么事都不要来镇上了，吴爷不是你们能招惹得起的。哎，记得去年吧，有个卖糖葫芦的老头也是倔，就是不交保护费，哎，硬生生的被这些人给打断了腿，还把老头两个女儿都弄回府上。隔了两天啊，老头的两个女儿就出现在乱葬岗上，那个惨哦。四周人你一句我一句的说着那老头的事情，全都劝着苏红山明天不要再来摆摊了。在这些人的劝告声中，苏红山和韩大壮等人收拾好了摊位。苏红山拱手一笑：谢谢诸位关心，大家放心，我不会有事的。苏红山说完，就和韩大壮一起推着板车走了。第14集。
可苏红山却没有直接离开镇子，而是找人打听了吴爷的住处，就把板车放在路口，叮嘱苏石头：你在这里看着板车，我去把今天的猪下水和猪头拿过来。苏石头却是拉着苏红山的衣摆，一脸担心：姐，对不起，都是我，如果不是我冲动，这事就不会。苏红山拍了拍他的肩膀：好啦，这事儿不怪你。可是姐，姐姐好不容易找到挣钱的门路，就因为她的冲动，以后都不能来镇上卖汤了。好啦，我去拿东西，你在这里等着。苏红山说完也不再停留，直接拉着韩大壮走了。韩大壮低头看了眼苏红山拉着自己的小手，目光沉了沉，他停下脚步：你们都在这儿等着，我去拿就好。苏红山没有说话，只是拉着韩大壮快速地走开，却没有往城西的猪肉铺走去，而是去了城东，来到一个宅子门口。这正是吴家宅子，那吴老爷就住在这里头。苏红山在这宅子里转了一圈，最后停在了侧门处，没一会儿就看到一个小厮匆忙从侧门出来。苏红山拉着韩大壮就跟上去。韩大壮没有说话，他既然打了那姓吴的，就不怕姓吴的报复。可现在看苏红山明显是有了主意，他也不着急，倒是要看看他要做什么。苏红山猜得没错，那小厮果然是去给吴爷抓药的。见他进了药堂，苏红山也跟着进去，却是直接进了另一边的药铺，抓了另一副药。出来的时候正好和那小厮碰上，苏红山直接提着药就撞了上去。哎，哎呀，你眼瞎呀？那小厮被撞到直接就是一阵怒骂，抬脚就要往苏红山身上踹去，边上看着的韩大壮眼睛眯了眯，一个闪身就要上前，却见苏红山灵巧地躲过了那一脚，低着头捡起来地上的药：对不起对不起，我母亲病了，着急回去煎药呢。说着就快速地跑了。那小厮莫名其妙被撞了，倒是想继续追上去，可想到府上还在等他抓药回去的少爷，也只好骂骂咧咧拿了药往回走了。苏红山提着药到了韩大壮身边，直接打开药包看了看，脸上就浮现出了笑意：上好的伤药赚了。韩大壮眼睛眯了眯，忽然询问：你懂医？苏红山身子僵了下，知道自己一时高兴暴露了，他迟疑了一会儿，随即就点头：我娘会一些，我跟着她学的，也只会一点点。反正原主的娘已经走了，这事儿也无从查起。韩大壮眸光眯了眯，却也没有再问。苏红山松了口气：你给换的是什么药？保密，反正他现在是没空顾得上我们了。韩大壮点点头，没有多问。两人一起去了猪肉铺，拿了猪下水和猪头，一起去找苏石头。可还没靠近，却见苏石头身边站着一个翠衣鲜艳的姑娘。那姑娘远远地看着他们，高兴地上前一步就挽住了苏红山的胳膊：表姐，表姐夫。翠衣姑娘挽着苏红山的胳膊，仰着头笑嘻嘻的：姐啊，你们干什么去啦？我和石头在这里等你们半天了呢。苏红山神色淡淡的：陆清雪。表姐，你干嘛这样叫人家呀？你以前都是叫人家雪儿的。姐夫，你也叫我雪儿就好。
他又柔柔地看了韩大壮一眼，就抱歉地对苏红山说，表姐，你和姐夫成亲的时候我没去，这次见到我看姐夫真的是一表人才，表姐你还嫌姥姥没给你找个好人家，依我看姐夫就是顶顶好的人了，表姐你以后回家可切莫再说姐夫不好了。苏红山神色淡淡地看了眼陆清雪，淡淡地笑了下，这个表妹和原主可不熟，不止不熟，甚至很糟糕。这个陆清雪的娘是苏家的女儿，嫁到了镇上，每回去向阳村都是一副高高在上的千金小姐模样。原主可没少在她手上吃亏，而她也从来没对原主这么和颜悦色过。事出反常必有妖，虽然不知道她想要干什么，但苏红山可没打算和老苏家的人有任何牵扯。苏红山淡淡地看了他一眼，并没有理会，只看向苏石头，没事吧？苏石头知道他是问陆清雪有没有欺负他，连忙摇了摇头，没事。没事就好，咱们走吧。苏红山说着就拉着苏石头坐在了板车上，韩大壮也二话不说推着板车就走，三人都把陆清雪当成了空气。陆清雪轻咬着唇，看着他们离开的方向，跺着脚喊，哎，表姐。没有人理会他。看着韩大壮推着板车越走越远，陆清雪握紧了拳头，神色再不复之前的娇俏，取而代之的是一片冰冷。韩大壮这头刚走没一会儿，一个吊儿郎当的痞子就走了过来，远远地看到陆清雪，连忙一改刚才那吊儿郎当的样子，一副讨好的样子上前弓着腰，清雪姐，兄弟们正吵您呢，您怎么上来这儿呢？陆清雪冷冷地看向了他，上前就是一个耳光扇了过去，废物，让你们抓了苏大丫，你们怎么办事的？那人眼中戾气闪过，却捂着脸陪着笑，是是是，清雪姐教训的是啊，是我们办事不利，可那女人身边有个男人真的很厉害，一脚就把三儿和吴爷给踹晕了。学姐，这吴爷现在还晕着，这事儿知道了，回去告诉姓吴的，下次找准时机，趁韩大壮不在的时候动手。那人赶紧点头哈腰，我这就去告诉吴爷。痞子走了，陆清雪握紧了拳头，看了眼苏红山三人离开的方向，一双美眸微微眯起，随后就又换上了人畜无害的笑意，到了街上径直朝着一个首饰铺子走去。首饰铺子里正有一个身着绯色衣衫的少女在挑选首饰，看到陆清雪连忙就笑着朝她招手，清雪，你看这珠钗如何？陆清雪淡笑着上前，好看是好看，就是有些配不上如小姐的气质。他说着就随意地在柜台上扫了一圈，拿起一个红色海棠花的珠钗递到了少女面前，这个更配你的气质。首饰铺子的掌柜的连忙就笑道，这位小姐眼光真是好，这是火云钗，昨儿可刚送来的，是京城里的式样，咱们这儿还是头一份的。少女拿着火云钗在头上比划，陆清雪笑着就接了过来，给她别在头上，就吩咐了掌柜的拿了铜镜过来给她看，娇笑夸赞，明艳动人，如小姐这样走出去，定然能让咱们这庆安县所有的公子哥移不开眼。哼，还是清雪你眼光好，这只火云钗我要了。
少女高兴地说着，就一指柜台上的其他首饰。秦雪，你也选一个吧。陆秦雪淡笑着摇头。我就算了，我就一平头老百姓，哪里戴得起这些贵重的首饰啊。听他这么说，少女就不满地嘟嘴儿，拿起他之前挑的珠钗别在了他头上。你是我张小茹的姐妹，谁敢说你是平头百姓，我让我爹灭了他。茹小姐，叫我小茹，我们是姐妹。清雪，在你救了我的那一刻，你就是我的姐妹，如果没有你，我说不定已经……反正我不管，这个你必须要收下，不然我就生气了。张小茹让贴身丫鬟付了银钱，就挽着陆清雪的胳膊离开了首饰铺子。清雪，我明天就要回县城去了，要不你和我一起去县城吧，当我的大丫鬟。啊，清雪你别误会，我不是真的让你当我大丫鬟，而是用这个身份住在我家。你虽说是大丫鬟，但我会把你当成姐妹，在我家。哎，清雪，要不我让我娘收你为干女儿吧。张小茹还要说下去，陆清雪却是捂住了她的嘴。小茹，我们的交情是我们的交情，我不想掺杂其他的。你放心，以后有机会我一定会去县城找你的。可是清雪。小茹，你是县太爷千金，你能把我当姐妹就已经是我的福气了，其他的我不想设想，也不会设想。好了小茹，你回去吧，有机会我一定会去县里找你的。张小茹看着他，重重地点头，挥手告别了他。那你一定要来找我玩。陆清雪也挥手告别。等到张小茹上了马车，再看不到身影，陆清雪拿下头上的珠钗，唇角勾起一抹笑意，随即将珠钗收起来，去了北街。松安镇是距离庆安县最近的一个县城，因为松安山以及松安山上的松安寺而得名。因着松安寺，松安镇也是整个庆安县最富裕的镇子，而松安镇有东南西北四条街。东街各大乡绅地主汇聚，西街靠近码头，汇聚着三教九流以及讨生活的穷人。而北街和南街住的则是镇上的普通人家。陆清雪就住在北街。陆清雪的娘苏翠兰看到女儿回来，就连忙拉住她。清雪，茹小姐回去了。陆清雪淡淡的点头，回到堂屋坐下。苏翠兰连忙就给她倒上一杯水递过去，殷切地看着她。清雪，今儿个想吃什么，娘给你做。陆清雪却是淡淡地瞥了她一眼。娘，收拾东西，咱们去向阳村住一段时间。回向阳村？为什么呀？清雪，你现在可是和县太爷家的千金是姐妹，咱们去也应该是去县里啊。娘，我自有分寸。可是清雪。苏翠兰还想说什么。娘，难道你还想再过被爹和奶奶动辄打骂的日子？苏翠兰缩了缩脖子，眼里有着明显的惧怕。陆清雪淡淡地瞥了他一眼。不想的话就听我的，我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相信我。